咧咧关怀，别人在咧关怀，啊，做咱个家己的子女，咱家己照顾，吼。谢美玉的强项就这一项，拆解瓶盖塑胶圈。开玩笑，公益是专台湾保特瓶瓶片挖最多的，因为我们从别的环保站哈再收过来给他做。有当时啊收无够，伊会收起嘞。逐工做的呢，几乎全年无休，过年休一两工安尼尔，阮大家拢对伊袂着啦。45岁的环保志工谢美玉，7年前开始跟着妈妈做环保，儿时生病后发展迟缓，又罹患癫痫，始终是妈妈的最牵挂。1年多前，妈妈膀胱癌过世后，这群环保站的老菩萨为她瞻前顾后。那不要出来了，水皮多啊！啊，我以为能睡啊，以为能操作那水啥的呀。陪伴从环保站到家中，默默把母亲的角色填满。其实志工自己也是有病之身，膀胱癌，对啊，我家己嘛咧化疗，交伊妈妈共伊啊，所以我唔知体谅到伊妈妈。来，我教你洗便所来，那便所伊袂用洗，伊妈妈伫，伊妈妈唔甘伊洗，啊，你现在妈妈无伫，就是爱到伊做家呀。缺乏理财观念，志工也想方设法。他有钱会一直花掉。那我们就给他想个办法，钱放在开心那里哦，叫开心给他登记，登记他吃几餐，啊，他妹妹会去跟他结账。哦，感恩你，有你真好，真乖。啊，你奶奶有我，我替你弄哈。啊，你嘿，食理财的钱买吃，你就给弄个钱吼。啊，回向给妈妈。啊。要菩萨接等啊，我关心啊，我喊了人命。因为知足，所以好命。环保站凝聚的也不止环保心，还有更多的善缘聚首。戴新闻真善美之工李香黛、林美如桃园报道。